今日上海的变化，套用当下最流行的一句广告语，那就是城市的高度越变越快，上海让人越看越爱。我们喜爱上海的理由不仅在于其日新月异的发展，更多的是这座国际化大都市所掩映出的一种多姿多彩。但是现代文明的无限张力越来越强烈地冲击乃至侵蚀着传统文明的世袭领地，以致花园洋房的宁心连同石库门弄堂的风情一起黯然失色，越来越失去往日的神韵。然而历史终究是现在跟过去的对话，所以那天慕名去张家花园，我们心里老是念叨着晏殊的名句，无可奈何花落去，似曾相识燕归来。别经世代风雨洗刷，今日的张园早已失去了往日的风光和气派。然而120年前的张园却是一个光怪陆离的万花筒，这是因为它海纳百川，兼收并蓄，特别适合移民城市的移民心态，自由放松，新潮刺激，所以张园成了上海人的最爱所在。浓浓绿荫下的安凯地也随之成了一个什么样的故事都可能发生的地方。1882年4月，上海呢就成立了电火公司。到7月26号呢，就上海呢在租界里面呢最早点了15盏灯，这也是上海第一次点灯。当时去看的人呢是很多啊，当时都说观则路之，但是呢大家又很害怕，生怕呢受到电火，就像我们现在说是那个闪电一样被电击。于是呢都纷纷写信给当局，要求能够禁止那个事儿。人家害怕，张书和不怕，不仅不怕，反而还在1886年10月6日之夜大肆张扬地举办张园灯会，到处挂灯结彩，把临近的马路全都照得形同白昼。它也是一个那个游乐场的一个最早的一个雏形。那么有一些活动呢，比方讲搞募捐呐、什么安徽啊、苏北啊那儿发生水灾啊，于是就发动很多那些名媛闺秀们什么的绣花啊、做手工拿出来义卖啊、捐钱啊，搞这些活动。但是也有一些呢，就是像游乐场的一些活动，听说那儿还弄起大气球。那个有一个洋人，他就把那个坐在那气球上升空，升完了以后，他从那气球上用降落伞跳下来，好像跟我们现在的活动好像也蛮像的，有点，最早那个跳伞，好像看到的跳伞也就是从那儿看到的。除了气球和跳伞，张园还在安凯地内外别出心裁地设立了更多雅俗共赏的娱乐活动。这些活动大多妙趣横生，参与性强，收费低廉，游客只要花几角零钱就能看西洋镜、搓麻将、望灯楼、听说书、骑自行车和比赛桌球网球。在当时19世纪末的上海，在这样一个私家花园里能齐聚着这么多的新鲜玩意儿，实属不易。当然张园里备受人们青睐的还属摄影。那么其中这个最吸引人的就是一个照相馆，因为照相引进中国、引进上海不久的时候，那个张园那个里面就是开设了那个照相馆。那么每年的春秋两季，上至达官贵人，下至青楼女子，都要到这里这个张园的照相馆里来那个摄影留念，那么遗迹友人。霓裳一曲千峰上，楼殿笙歌醉太平。当年张园的另一诱人之处，就是率先跳起了西洋舞，使得本已门庭若市的安凯地里更加弥漫了袅袅婷婷的浪漫气息，
以致上海小报鼻祖李伯元也不得不击节叫绝，说张元盛况不但中国从来未有，集合地球五大洲将亦推为独一无双。大家都知道李伯元呢是晚清的著名的谴责小说的那个代表作家，还有一位呢叫陆世娥，他也是写谴责小说的，他们都被称为当时的通俗小说的开山鼻祖。他们呢经常都在他们的作品里面啊写到了那个就是张元，也写到了一些妓女在张元的活动，实际上呢他们都是张元的那个常客，所以他们都亲眼目睹了许多妓女在那里的那些活动的情况。所以他们分别在他们的一些代表作品，譬如说李伯元在那个海天红雪记，陆世娥在新上海当中都写了，甚至于在那些标题上都明明白白地写上了安凯地。李伯元是个风流才子，他不仅在吴语小说《海天红雪记》中十处写到魏纯元和安凯蒂，而且还利用他主编的《游戏报》在张元开花榜，评出四大名妓，合称花界四大金刚，招来沪上舆论界的一片哗然。当时张元呢是上海最大的公共活动场所，特别是安凯蒂啊集中了很多的那个就是达官贵人，妓女呢更是群集在那里，所以上海人当时写文章啊经常讽刺地说，白天呢就是在张园，在魏春园，晚上呢就在四马路，那么魏春园跟那个四马路是遥遥相对，于是一个是茶，一个是酒，于是热闹非凡，营造了上海特定的一种氛围。尽管沪上舆论对其褒贬不一，但张元依旧车水马龙，门庭若市。不仅游客爱光顾张元，连车夫也是张元的常客。由于园内占地空旷，各处景点又有便道相通，黄包车可以自由进出，车夫不愁拉不到生意。然而这里的一切若有生命能够开口说话，也会告诉你更多血性的故事。毕竟衣香鬓影的背后，张元也有阳刚的一面。他因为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大厅吧，既可以吃饭啊做商业用处，但是也经常可以做集会搞一些活动，所以我父亲曾经说这个地方甚至可以说它是一个革命的摇篮，就是说它这里面经常有革命人士在那里头举行活动。打开橙红色封面的《近代上海大事记》，人们不难发现，从1897年12月至1913年4月，在张元安凯地所举行的大型集会多达39起，其中最为上海各大媒体关注并且广为传播的，还属1911年的检便大会。该会由前刑部侍郎伍廷芳发起，上海各界与会者多达2000余人。那个事情的起因呢，是在1910年的冬天，那个资政院的第一次常会上啊，那个议员那个就是罗杰、周正他们，就是提出了剪便易服的那个提案。所谓剪便就是把辫子剪了，所谓易服就是要把那个就是带着马蹄袖的那种清朝的服装给换了。那么提出以后呢，资政院就得到了通过。那么于是那么一场轰轰烈烈的从南到广东，北到黑龙江，那么一场剪便易服的那个运动呢就如火如荼的这么起来了，大有不可遏制的气势。